然是突破了我们刚刚要给礼物，再摸小腿20下。脚底这边也有筋哦，有没有？这里有时候我们在拨下来的时候，气会，好，这边如果没有再往下拨的话，你手臂在这边就可以脚底一样这样，还可以啦，没有很用力，没有什么说服力，没有啊，很酸，很酸，对。所以我们其实平常呢是被筋绑住，比如角度受限啊，受限越大的筋绑得越厉害，是有一个力量就一直绑着。因为筋是有弹性、有粘性的。那你这边结块子都已经被塑形硬化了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做太大的动作很容易受伤。我们适时的去处理它，把问题解决掉，然后再保养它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维持在最健康